好久没聊动漫了，今天来说个温馨的故事吧。故事中的男孩害死了自己的父母，然后把尸体放在家里放了快20年。好故事阿正陪你看，这回想和大伙聊个小短片《Zombie Angel》。故事发生在一个古宅之中，一个机器人在细心照料着一家三口，只是这3口人都有些不太正常。那腐朽后依然在行动的身体早已表明他们都变成了丧尸，可是机器人却对此熟视无睹。他熟练地将3个丧尸绑在桌子旁，为几人准备了饭菜，和他们闲聊。交谈中，他称呼2个大丧尸为父亲和母亲，就像玩过家家一样和在场的几人聊天。即便没得到回应，机器人依旧玩得很开心。只不过这机器人似乎有点老旧，身上总是传出零件滚动的声响。机器人是毫不在意，毕竟他已经有一定年纪了。今天是他20岁的生日，他甚至还为自己准备了一个生日蛋糕。他就这样在这个早已毁灭世界里，一边哼着歌，一边庆祝自己的诞生。一曲唱完，他吹灭蜡烛，感谢家人的陪伴。然而感叹过后，他却开始对几人道歉，似乎他曾犯下一些错误，他一直为此而懊悔。不过就算再怎么懊悔，他的痛苦也快结束了，因为能量快要用光，最多只能撑到这个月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他发现母亲丧尸不见了，貌似是挣脱束缚跑了出去。他循着母亲的踪迹来到外面，发现母亲正准备袭击外来的几人。那个女人似乎是2个孩子的妈妈，她在来这之前就已经受了伤，其中一个孩子挥舞着木棒想保护妈妈，机器人却先一步抓住对方手中的木棒，防止对方伤到自己的母亲。对方吓一跳，还以为机器人要杀他们。不过机器人也并没有恶意，他看大人受了伤，便请几人进屋，并帮大人包扎伤口。安置好3人后，他还给几人介绍自己的家人，说父母都在从事机器人研究。然而话还没说完了，大人就拔出了枪。他有点受不了这诡异的情况，这机器人明显就是坏了吧，居然在学人类玩过家家，而且身上还传来叮铃当啷的声音，连零件都掉了。机器人却很愤怒，他强硬地表示自己不是机器人，而是将灵魂从人类转移到机器身上的赛博格。原来在世界毁灭之前，人类为了实现自身的进化进行了2项研究，一项是通过基因编辑强化人类原有的身体，另一项是彻底抛弃原有的肉体，将灵魂植入机器，实现机械飞升。他父母就是机械飞升工程的负责人。可就在研究进行到最后一步的时候，基因编辑研究所却发生了泄漏事故，导致全世界都陷入了丧尸危机，连同他自己也被感染。他父母为了救他，就把他带到研究室，打算将他的灵魂转移到唯一的一台原型机里。可他却很害怕，不想变成冷冰冰的机器人，与其变成那样，还不如和父母一起死去。所以在看到父母背后出现丧尸的时候，他没有出声提醒父母，父母还在那好言安慰他，不管我们变成什么样子，我们都会永远在一起。结果等他醒来时，就变成了现在这样子。那个小孩丧尸就是他原本的身体，他觉得都是自己的错，才让家人变成了丧尸。而自那之后，他就再没出过门，现在能量也不够了，估计到这个月就会停止运作。但他觉得一切都无所谓，只要能和家人在一起就好。可那个大人却不这么认为，他希望机器人能从这个家里走出去，而且还要带着他的2个孩子一起。说着，他掏出枪想威胁机器人。机器人很诧异对方为何要这么做，女人也没办法，毕竟他已经没有时间了。之前他就被丧尸咬伤，恐怕只剩下最后几个小时。他听说附近有人类聚集点，希望机器人带着2个孩子过去，那里搞不好还能找到机器人的能源。他没必要死在这屋子里。机器人却拒绝了，他不想离开家人，他宁可死也不愿走出房子。女儿没有办法，她身体已经支撑不住，身子一晃倒了下去。女儿临死前拿出自己的项链，表示自己会永远和孩子们在一起的。机器人眼看着这几人生离死别，也有些不忍。他开口想说些什么，只是身上的零件又在叮当作响。女人有点疑惑，想检查一下机器人的身体。他之前修理过汽车，总觉得这声音有点不太对。摸索一下机器人身上，发现那个所谓的掉落零件其实是父母留给他的遗物。当初父母说那句我们会永远在一起并不是空话，那2人或许也被感染，已经预料到了自己的结局，所以就把陪伴孩子的愿望寄托在这个遗物里。当年父母死并不是他的错，他可以从束缚中走出来了。不管是父亲还是母亲，亦或是他自己，都已经不在这个屋子里了，他们永远陪在他的心里。说到这里，女人最后的力气也快消失了。无意间看到旁边有个蛋糕，想问是谁要过生日吗？得知是机器人的生日，他觉得这或许就是天意，今天就是机器人重获新生的日子，机器人的父母也会因此而开心的。临死前，他最后一个请求就是请机器人带着孩子们走吧，他可以在外面获得新的人生。最终机器人同意了，他放火烧掉屋子，打算重新启程。望着那熊熊大火，机器人心中已不再迷茫。
等大火熄灭了，两个孩子也哭累睡了过去。他静静守在一旁，打算等孩子们睡醒就离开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废墟中爬出一个人影，靠近才发现那是自己曾经的身体。那丧尸慢慢靠近，想吃掉那两个孩子。机器人没有丝毫犹豫，一拳打爆那个丧尸的头，与过去的自己做出了诀别。他拥有了新的目标与未来，不管前途是黑暗还是光明，只有踏出这一步，才能看到新的明天。故事到这里就迎来了尾声。这是一个关于重获新生的故事。机器人一直不明白为何父母要把他变成这样，明明他不想变成冰冷的机器，明明他只想和父母在一起。可在面对爱与生存两难时，父母子女之间形成了巨大的观念冲突。虽然孩子以机器人的方式活了下去，却也将痛苦深深地捆绑了一辈子，活也成了形式上的苟活。父母等不到子女的感恩，子女也等不到父母的抱歉，这不得不说是人生憾事。直到他遇到另一个母亲，他才深刻洞见当初父母的心境。自己的一生已然这样，那两个孩子还有机会，明天又将是崭新的明天。血脉亲情之间，与其坚持是否选择正确，还不如彼此深深看见，这才有走向幸福的机会。至于剩下的事，就只能交给后面的人生了。好了，这次的故事就先说到这里吧。但有趣的故事还有很多，阿正下次会给你一一讲述。关注阿正，陪你看更多好故事。